嘉祥，我们休息会儿吧。哎，真不知道这些岛上能不能找到什么可以果腹的东西啊。好了，扎哈尔，这个岛上的信号测试已经做完了，希望机器能够顺利启动吧。好，好，我们快点到下一座岛上去吧，快些完成任务，我想早点回到营地休息。扎哈尔，别勉强了，你看前面那个山洞，我们先去那边休息一下吧。嘉祥，我没关系的，只是肚子有点不舒服而已。好了，我找来四个苹果，等好点了你就吃了吧。可是任务……没关系，扎哈尔，任务就由我来，你就去上面好好休息吧。怎么回事？信号测试的标点附近，为什么会有这么多丘丘人？
你可是我们之中获得荣誉最多的人，就不能对任务上点心吗？你什么时候能意识到荣誉，雅科夫，荣誉才是最重要的？叶夫卡，连累大家，我很抱歉，但是我对你说的荣誉可是半点都不在乎。飞机扔哪儿去了？再这么找下去也不是办法，得先到下个岛去，不能让雅科夫一个人。夫怎么不见了？啊，那是什么东西？到底怎么回事？雅科夫穿过去之后，周围的光就依次熄灭了。那个顺序是白色、绿色。